还是锅保，因为大同电锅有那个啊，哦，可以啊，头前看过啦。为了好摆哦，还是反正除了大同电锅，对大同电锅本身有专利的问题，所以说其他的公司他们也在做电锅。哦，那电锅呢？所以说其他公司大概做成锅保这种没有专利的问题。哦，所以锅保啦、骨牌啦，其他做大同电锅的做电锅类的，几乎都是这种方式。那这种东西越来越多，可是这种有个坏处就是讲，你看这有厝这个是不是？过来的嘛吼，好，这个弄起来一个现象，看不掉，看不掉，看了弄不掉，哦，有这种问题。那这样怎么办？这种是最常，这种东西最常发生这种问题。看不对，阿哥嘛是袂得，袂固定，嘿，袂固定，若是袂固定，就是袂得，这两个现象。这种问题哦，很容易解决，而且坏掉的东西你只要花铜板价，就可以把它修好。好，老师现在这一台就是这个问题。这个第一个哦，你内锅一定要放好，这奶哥一定要啃，奶哥你哪个啃？你啃没论？所以你会问对不对？我们看那个日本的电锅哈，就是这样，它没有放内锅，然后它就以为坏掉，然后就去没有放内锅，去用修理啊这个。哎呀，但这个问题就要处理了。会记得？300了，我在修300了。哎了。哦，无找班长也会使啦，吼，反正收300，反正是100哦，安尼是要讲抢生意哦，班长袂使啦。老师班长较紧啊。哦，安尼个抢生意哦。在那个路上，哎，本来是1台啦，无我讲有够足济哦，足济你甲我试咧，伊袂固定。你讲我袂固定，有时做歹事，你也像这台咧吼，这么过掉，爱试30倍，这就是安啦，我某主我去新店，尾仔我有这个可以加一加好。这台足新的，这台贵拿买的足歹试啊。因为这种本来就这样子，虎牌的或者是锅保的都有这个问题，这个是要稍微调整一下就好了。好，来，老师来教你们怎么调。好，来，你们到前面来哈。好。哦，第一个先把它打开哈。打开。好，打开以后，来各位同学看一下啊，这一条叫接地线哈，这一条接地线，你们就不用拆它了哈，你们拆它是加麻烦的。若拆开，万一去老师个人去，拢无要紧。这条无倒无要紧，绿色无倒无要紧。吼，你看哦，大同北点歌啦吼，它构造你看这保温片在这里，它保温片在这里，是不是跟大同电锅一样？保温片在外面。好，这个一样有300欧姆。好，然后这里呢叫一个窄，这个窄做好歹。第一，你袂固定前哦，你互我人爱试咧，安尼才会调有无？我内底我内锅无放哦，你好，我现在放内锅，内锅放下去，安是袂调。若内锅无放，伊就袂调。所以若内锅抛开，伊就袂固定啊。有时安那呢？我试落袂煮，拢袂过电，你就会出嚟遮，出门就出嚟遮。家里就往这两个接点，这里看到，各位看，这有没有看到接点？你们看这里有接点，有。然后这个接点，这个接点，好，你有时候过不了电的时候，你这个吼，用针线个啊，其实这个物件就是爱粗鲁啊，针线个，这个电脑板。刚有，调管，哎，落啊，是不是要调简单？就这样。这个你会这个吗？系啊，
哦，不是啦，下面这个啦，那个把它敲，用这个夹高就可以了。那面这个啦，哎咯，哎就收了啊，300。不好谈，就是没有他知道这么贵诶，啊无你唔知啊，你唔捌啊？没有他知道这个就这是智慧财产。我来讲啦，迄个医生，咱个医生讲诶，一支经啊吼，老师清这个经啊，一支经啊成本啊，免1500台票啦，剩一支啊，甲老师剩一个7万啦，对不对？用主费啊。系啊，这一个7万，技术钱就要7万啦，材料是1000啊，安尼啦，对吧？是你这300块是甲讲，即个无啥话，知影是即个功夫，知道？也是袂小的关系，大用每当300，气的对啦，起别的接触点不良啊。哦，安尼即仔就会当气的。是有点不太懂。